为了让更多人可以了解复兴社区，台东时尚复兴社区每年都会举办成长营活动，带领来参与的学生参与系列活动。而今年因为受到疫情的影响，本次成长营活动仅开放给当地的学生参与，并借由实地走访方式，深刻的认识社区的一草一木，让参与的学生对于社区更有认同感。复兴社区的专案经理人正带着今年参加成长营的学生，以实地考察的方式走入复兴湿地，进行湿地的水位以及生态调查。时尚复兴社区每年都会在暑假期间办理成长营的共识活动，邀请来自全台的学生走入社区进行田野调查。但今年因为受到疫情的影响，社区决定将成长营的成员限定为池上人专属，希望能够借由实地走访的方式，让参与成长营的学生能够对自己生长的土地有更深刻的了解。因为疫情，我们都用在地的小孩子，那在地的小孩子来服务，也借由我们做生态调查的时候，那也让小朋友重新去认识，透过调查一起重新去认识池上。而参与活动的学生则表示，自己虽然身为池上人，但却对家乡了解甚少。透过这次的活动，看到以及了解了很多属于故乡的事物。我们应该要更加重视这块仅有的湿地啊，而且这里有很多全世界看不到的植物啊，甚至有一些已经濒临绝种了。我住在池上这么久，还是真的没有看过这么漂亮的地方啊！我是觉得，我们既然身为池上的在地人，那我们就应该好好的保护这边的环境啊，然后这边里面的一些原生的物种，我们也要多加的去保育它。透过实际走访，也让学生更加认识自己的故乡，也借此启发参与活动的学生对于社区以及家乡的认同，也期盼这些认同能够在未来成为让社区继续进步的动力。记者陈基林，池上乡报道。